我家蟹眼包很喜欢喝奶，但自从小老三绝育后就开始拒绝他。于是为了让蟹眼包再次感受到母爱，我准备用猫猫爱的方式对他进行弥补。用舌头给他舔毛，你嘴巴碰触。当然猫妈妈也会帮小猫舔屁屁，还会挑着小猫到处跑。一顿操作下来，他真的把我当做猫妈妈了。妈妈，我饿了，该吃奶了。多多爸爸还喝奶，那这才是你该吃的。以后你就是我妈妈了，让我喝一口怎么了？真拿他没办法，只能这样了。大家都知道过年的时候我把猫咪留守在家，这不要五一了吗？我要出去玩，他们又要成为留守猫咪了。首先把巨型猫砂盆安排上，为了方便回来后铲屎，我还安排了一个钉耙，用起来真的太方便了。当然喝这个吃的我同样做了充分的准备。九只猫一天一碗，不知道够不够吃。我还没出门就开始吃了，已经改完四碗了。赶紧再给他们加满。小老三又想开门出去，看来还是要继续防着他。